今天带大家走进贵阳市区一个好似亚马逊原始森林公园，这里也被称之为贵阳市区的绿肺公园。这里负离子含量非常高，氧气十足，比起黔灵山的喧嚣和拥挤，这里更像一个被遗忘的边缘之地。这里的自然生态环境非常好，身在其中仿佛走进了绿野仙踪之地。这里面也有很多小动物鸟类尤其多，也能碰到野猴子出没在路边悠闲的觅食。这里也是附近好多跑步散步爱好者的地方，在这里面锻炼身体，氧气、空气负离子含量高，对身体非常有帮助。现在很多人宁愿去黔灵山公园挤，也不愿到这里来游玩，真的是奇了怪了。这里有一大片草坪，环境非常漂亮，也有溪流、蝉鸟与花香。这里有儿童乐园，也有湖泊和岛屿。说起环境优美和颜值，也不比黔灵山差。你看，还有大瀑布，这都是黔灵山没有的。那为啥这里人气这么不尽如人意呢？我想问大家知道吗？今天我花了半天多的时间实拍给大家，用心好好的了解一下，来感受一下阿哈湖湿地公园的优美和宁静。这里最突出的地方就是一路都能听到各种鸟儿的歌唱和满园的参天大树。喜欢的可以点赞、推荐转发一下。公园很大，我如果要全程走下来，估计腿会被身体会感觉，所以拍了一部分以后，有机会再拍其他的，分享给我的家人朋友们。这个是柴胡吗？好多哦。
它们好像也在听鸟的歌唱，还四处张望。
关闭了好多年的百步桥终于可以通行了，我还以为要关闭到这一辈人的离去才开呢。关闭了真的很不方便，也特别不符合道理。这样开通了多好，不可能一个人吃饭也死了就不准吃米饭了吧？生活中常有意外发生，那也是当事者自己的责任和能力有问题，不能因为他们出了状况就影响整座城的市民。大家说是不是？提示牌在这里立即说明，出了什么事自己负责，自己不行出了什么事自己认责。现在这里不再锁门开通了是好事，也是必须要做出的正确决定。以后大家来这里玩自己小心点，能力不足导致的事故自己承担，量力而行。不会游泳的就别图好玩下水游泳。以前这里多热闹，甚至出现拥挤的情况，现在这里多冷清看看就知道了。这走平安驿吧。以前这里一到周末也是好多人，铺上垫子，一家人在这里享受周末美好时光。没人来这里，好多商店也关门离开。这样的环境是黔灵山公园没有的。
没有滤镜，没有调色，拍出来就是这么绿哦。
住在这里真的太安逸了，满眼的绿和清新的空气。好啦，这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大家喜欢这样的公园吗？评论区留言说说你们的感受和故事。点赞、关注、收藏，下期见。